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亚洲大眼睛节目。今天我们将探讨马来西亚和日本股市的最新动向。马来西亚股市在本周二开市后经历了小幅反弹，但很快遭遇卖压，导致富时综合指数下跌。与此同时，日本股市在经历了前一日的重大跌幅后，迎来了强劲的回弹。日经225指数和 TOPIX 指数出现大幅上涨，市场情绪似乎有所企稳。其他亚太市场如韩国和台湾也出现了显著的高开，全球市场似乎在逐渐回稳中。然而，这样的企稳是否能够持续，仍需密切关注市场动向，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。在一个风和日丽的早晨，马来西亚股市以小幅上升揭开序幕。然而，市场上的风云变幻让人们心跳加速。马来西亚富时综合指数一开始小涨了4点，但随后的卖压瞬间扭转了局势。到了早上9时25分，富时综合指数已经跌了6.91点，滑落至1529点。前一天，这个指数在2年内经历了最深的一次暴跌，跌幅达74点，整个市场情绪都变得相当悲观。在这场市场波动中，杨总理电力 YTLPOW 为开始的回弹至 RM4， 仍仅仅是昙花一现。随后的卖压使其股价在9时30分跌至 RM3.86。跌了12仙。另一边，国家能源企业 Energy 业的股价也跌了20仙至 RM12.96，而马来西亚银行 MYBNK 则稍微上涨了3仙至 RM9。这些变化让投资者们更加静观其变，市场的阴云未散。与此同时，另一端的日本市场却呈现出了另一番景象。日本股市在经历了前一交易日创1987年黑色星期一以来最大跌幅后，终于迎来了大幅反弹，日经225指数和 TOPIX 指数均高开 2%， 并在盘中大涨至 10% 以上。在日本股市大涨的同时，日元对美元汇率却下跌了 0.62%， 报 145.07。 这一系列变化让市场似乎出现了些许企稳的迹象。根据日经新闻的报道，日经225指数在这一天的交易中表现出了强劲的回弹力，这让投资者们似乎重新燃起了希望。虽然日元对美元跌幅扩大至 1.5%， 结束了连续5天的涨势，但市场的主流情绪依然是乐观的。分析师们指出，这样的市场反应可能与前期过度的悲观情绪得到部分修正有关。在这个波澜壮阔的股市变动中，其他亚太市场也纷纷高开，韩国首尔中指高开 4%， 其科斯达克指数期货的暴涨甚至触发了 SIDECL 停牌机制。三星电子和 SK 海力士的股价分别上涨了 5% 和 5% 和 5% 和 6%。 台湾证交所加权股价指数的涨幅也扩大至 4%， 台积电更是飙升了 6.6%。 随着亚太市场的高开，美国市场的期货也出现了上涨，美国国债收益率全线走高，10年期收益率上升了5个基点至 3.84%。 这些数据显示出全球市场在经历了前期的波动后，似乎开始逐渐企稳。然而，这样的企稳是否能够持续，投资者们仍需保持高度警惕。根据彭博的分析报告，美国市场的期货上涨超过 1%， 这让市场气氛略显轻松了一些。然面对全球市场的波动，投资者们依然需要谨慎行事。这些数据背后的市场动向往往难以捉摸，任何一个小的变动都可能引发连锁反应。在这样的市场环境中，投资者们需要保持冷静和理智。根据《华尔街日报》的报道，市场的波动让许多投资者选择了观望，并未急于进场。这种谨慎的态度或许能够在一定程度上减少风险，但也可能错失一些机会。综合来看，马来西亚和日本市场在这一天的表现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马来西亚市场的波动显示出投资者们的谨慎和不安，而日本市场的大幅反弹则让人们看到了市场企稳的希望。这些市场变动背后反映了全球经济环境的复杂和多变，投资者们需要时刻保持警惕，灵活应对。在这个瞬息万变的市场中，投资者们需要更多的信息和分析来做出明智的决策。根据路透社的报道，市场的变动往往与多种因素有关，包括政治、经济和技术层面的变化，只有全面了解这些因素，才能够更好地把握市场机会，降低风险。总的来说，这一天的市场变动展示了全球经济环境的脆弱和不确定性，投资者们需要在充分了解市场动向的基础上，做出谨慎而明智的决策。
无论是马来西亚市场的波动，还是日本市场的大幅反弹，都提醒我们市场的风险和机会并存。希望这些信息能够帮助投资者们更好地理解市场，从而做出更加理性的投资选择。谢谢大家收看《六度探索》。这是一个由科学家、经济学家、媒体人、工程技术人员合作建立的新型媒体。网友与六度 i 参与合作完成各种内容，这些内容不能作为任何决策或法律的意见。这是一个新型的试验性媒体方式，我们希望得到大家的支持，修正错误。网友可以参与讨论，也可以向万能的六博士提出你能想出的任何问题。六度世界网址是六度，我有请介绍给你的亲朋好友。Waking up to wonders, checking nature blunders. Got a rocket's flying while the oceans are sighing. Lasers in the sky now, holograms we say.